我是表哥，我和表弟在溶洞系统遇到了死亡飞蛾，却又被窃皮者攻击。终于找到了一个梯子，爬出去之后，却遇到了 level 0.111水质毁坏。表哥，你怎么没跑啊？你忘记窃皮者可以偷穿别人的衣服了吗？不是，我以为这是别的流浪者，我还没来得及让他出示身份证呢。表哥，我们自从来到暗房，从来没有见过别的流浪者啊！一会儿你再见到第3个人，一定要快点跑啊！好的，表弟，我下次肯定跑得比你快。等等，前面好像有手电筒光闪过，这么快就来了吗？小心点，我们走这边吧。啊，来了，快跑啊！怎么跳不上去啊？这跑得好快啊！这2个洞口都通向前面窃皮者所在的地方，怎么过去啊？我们分开走吧，我去引开他，你先跑。好的，表弟。啊，竟然有2个！怎么办？前面没路了，窃皮者就在后面。表哥别跳啊，快来我这里，我发现一个矮洞。有个梯子，太好了，我们快走吧。怎么感觉这里好眼熟？有点像 level 0。对。表哥快来，这里有张纸条，快看看写的什么。上面有3个数字和一个柜子。走吧，我们去找找看。上面需要3位数密码。表哥，我们去别的地方找吧。走，表弟。哎，表哥快来，我好像发现了密码。这到底什么意思？原来如此，把灯关了就有数字投影。1是方块，2是圆圈，3是箭头。厉害啊，表弟！还得是你。电锯，怎么只有1个？我的呢？我们有电锯了，是不是就可以杀死实体了？我可无敌了！锯这个破门试试。太好了，门开了，走进去看看。怎么回事？我们刚刚不是在一处装修的地方吗？这里是哪里啊？我闻到了发霉的味道，这里和 level 0很像，应该是 level 0.111水质毁坏。level 0.111是 level 0的亚层，位于 level 0.11的附近。楼层是卡路石随机生成的，类似于 level 0，但被确认为有限大小。水质毁坏是一个十分潮湿腐烂的迷宫，由黄色墙壁、潮湿的地毯和走廊组成，偶尔会有小而开放的房间分散在各处。地毯被某些液体严重浸湿，在一些区域达到脚踝深度，并有发霉的恶臭，甚至有可能导致呼吸困难。这些区域像迷宫一样，有一些死胡同和循环，但是楼层不能困住你，每次走路至少保证有2个随机出现安全可达的区域。这些地区最大的危险就是这些发霉的空气，长时间吸入会损害流浪者的肺部，造成真菌感染。未完全勘探的区域内充满了强烈有毒的液体，越往前走，液态的腐蚀性越强，遭遇地毯苔藓的可能性越大，并且存在一种实体是地毯水蛭。会吸干人血的水蛭？没错，地毯水蛭体型巨大，头部没有眼睛，但有一副尖锐的牙齿，口中有一个3角形的吸盘。如果长时间待在水洼上不动，它们就会闻到流浪者的生物特征，并爬过来。当它找到一个身上的突破口后，就会伸出长长的吸盘。那我们快走吧。没事，表哥，我有电锯。这里还真是个迷宫，死胡同也好多。地上的水跟散发的雾气应该就是发霉的毒气了。表哥，快看前面有箭头，往前走就可以了。这里也有好多箭头。表哥，你人呢？又有一个电锯。表弟，电闪头怎么不见了？不好，我迷路了。没有电锯怎么办？什么？细菌？啊！哎，什么声音？表哥到底去哪了？还不出现？完了，是细菌！哎！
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可以点击下方一键追剧，下次更新更快找到哦。